换电次数只在10.6公里，换了一次电。停5公里的话，得有5、6个机器人从我身边路过，特别是我感觉就是穿着红色衣服的那个机器人，感觉它的落地声音特别重，然后跑得非常的快，它感觉就是它的配速和我的配速都不在一个层次上。那么今年相比呢，我们的赛道总体的21公里的长度没有变，但是呢，我们的地形更加复杂，转弯的这个路口更加多。今年呢，我们是12个左转弯和10个右转弯，达到了22个。其中呢，有的路口的转弯呢，接近90度的